那下一个 section 呢，我就把时间交给 Harry， 带大家进入 Atlassian BI 的世界。OK， 我们掌声欢迎 Harry。喂，测试一下。OK， 好。那接下来的话，这个部分就我接着做演说。OK， 那大家好，我是 Harry。好，那今天我要演讲的主题是我们的 Atlassian Analytics。OK， 好。那这边的话，其实今天看到非常多的老朋友，还有熟面孔哦。那这1年1度的研讨会，我们又见面了。OK， 那这边的话统计一下。好，那这边的话不是第一次参加我们研讨会的人，我们举个手，让我看一下，不是第一次参加。OK， 好，那还蛮就是有一个部分哦，就是基本上都集中在右边这边。好 ，OK， 那最近就是在使用这个新产品，我们的 Atlassian Analytics， 哦，有点快要走火入魔了哦。现在看到什么都想要统计一下。OK， 好，那在这边的话，其实每一年我们都会看到Atlassian帮我们推陈出新哦，都会有一些新的主题，哦，新的技术，哦，在这边。好，那今天的话，我们主要是要介绍这个 BI 的系统。那相信大家透过前面利用跟这个 Scott 帮我们精彩的演说，都已经对这个产品有一个初步的认识。好，那等一下的话，今天我们就会再讲一些比较细节的部分。好，那我们首先看一下今天的 outline。好，那今天 outline 的话其实不太多。那我们看一下，首先的话，我们会先讲到所谓 data lake 这个概念。好，前面的话利用也帮我们解说了一个小部分。好，那这边的话，我等一下再做更多的补充。好，那主要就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去年的研讨会，我们介绍了 Atlassian 的 Open DevOps。好，那其实我们简单来讲，我们的 Atlassian Data Lake 就是像我们的 Open DevOps 一样。好 ，Atlassian 在资料方面做了一个全方面的开放。好，其实我们会发现，它不只是说自家的这个我们的报表系统可以去做使用。其实我们是可以把它拓展到外部的，我们自己的 BI 工具，包含可能未来我们先这个不做缩死，但是基本上像是比如说 Power BI、Tableau 这边的话，都是相当有机会可以来做一个串接的。好，所以我们可以期待一下，这个Atlassian在下半年会再持续为我们带来多少的惊喜。好，那第二个部分的话，是我们就会接下来介绍我们的Atlassian Analytics。OK。那这边的话，我们其实在使用报表的需求上面 ，OK， 一定都会常常碰到几个困难。好，那尤其现在我们一直在说需要去上云端。好，我们现在云端是一个趋势。好，那云端的话，其实相对来讲，它的限制就会比较多。好，那我们先撇除，比如说金融业，等等的这一个，比如说规定比较严格的产业，我们可能先撇除。那只要是可以使用云端的产业的情况下。好，那我们其实有时候在 migration 上面就会常碰到几个议题。好，那这边我们会来做一些解说，这边会有什么不一样，跟以往上面我们得到了什么弹性，好，以及我们这个在Analytics 上面做到以往什么东西我们是无法达成的。好，那接下来我们会有就是我自己这边研究的几个 use case 跟大家做分享。好，那也可以大家初步的来认识到这个产品。因为目前其实应该是在 beta 阶段，所以基本上在座的各位应该还没有办法接触到。好，那就是也给大家先做一个抢先体验的感觉，这样子。好，那最后还有时间的话，我们会去做一个 Q&A 的时间保留。OK， 好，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首先我们可以看到 Atlassian 的 Data Lake。好，那其实前面的话我们就看过这张图。好，那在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预期接下来Atlassian会在它的全部的产品，包含就像我们说 Jira、Confluence、Bitbucket， 或是我们说这个 Opsgenie。好，等等，基本上我们可以认定它是全部的产品都可以来做这个使用。好，那我们可以看到第一个受益的就是我们的 Atlassian Analytics。OK， 那这边的话，除了说我们本身 Data Lake 可以到我们的 BI 工具，好，那其实我们的这个 Analytics 它也可以直接的去跟我们外部的这个 Data Source 来做串接。好，所以基本上我们有很多的方式可以去达成这样子的一个效果。OK。那这边的话会是 Data Lake 的一个概念，开始它会做一个这边的开放。好，那经过我们实测的话，基本上它 Sync 的时间会在半小时以内。好，那这部分的话，这应该算是一个比较内部的数据。好，但这边的话，我们相信当然它会持续的去被优化。好，毕竟比如说如果我们有10万笔的 issue， 好，要经常性的去做一个同步，那对效能来讲是一个不小负担。好，所以如果可以控制在30分钟内，这边我们实测起来，它算是一个可以接受的一个报表系统的常见的值。好，
OK， 那另外的话，像比如说我们这个画面刷新的速度，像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它基本上60秒，它会自己去刷新一次，好，然后并且我们可以看到，如果当我们自己手动去做刷新的话，应该15秒就可以马上看到成效，所以说如果当我们想要抢先拿到第一手资料，我们就直接去按这个 F5去做刷新就可以了，好，所以在这边的话算是相当的方便，好，以往的话在地端的报表系统应该也没有太大的差距，好，那这边的话我们目前得到的情报。这边大家也可以小小的期待一下 ，OK， 好，那 Data Lake 的部分，我们先把这个概念打开。好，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会实际来看到我们的 Atlassian Analytics。好，那在开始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常碰到的几个挑战还有困难。好，那比如说像刚刚我们提到说，云端的部分，我们开始有一些技术的限制或者是常见的问题。我就看到台下的观众有在帮我点头。那这边的话，其实就是很常见的，我们云端的系统，其实常常它会去挑一个东西非常的专精，比如说 BPM， 比如说工作管理，比如说它有各式各样的这种，比如说心智图，它总是会有一些所谓的这个亮点，那我们来做使用。但是当我们为了一个需求去买了一个云端系统之后，1个、2个、3个，那接下来我们就会比如说我想要知道一些报表，我想要去整合它们的时候怎么办？那就难以去做这样的跨系统的整合，因为它只有做好自己的专长。但是我们接下来就是变成说，我们在串系统的时候要学习3种、4种的 API 的格式。好，那这个时候对 IT 来讲，或者对 RD 来讲，就会相当的痛苦。好，那并且也没有一个统一的地方可以去做整合。好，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的 Atlassian Analytics 第一部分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在各式的 API 上面，如果说都可以汇进来的话，就有一个集中的地方可以去做放置。不会说是各个系统。我们还要想办法，比如说 Jira， 好，那如果说地端上面大家有碰过的话，可能就想说，那我还有其他的系统，反而我要把其他的系统想尽办法汇进 Jira， 我才有办法出一份报表。好，那这样子其实就开始有点本末倒置了，就是变成说我们如果没有一个集中放置的地方的话，或是像这个 Analytics 这样子的一个地方，好，那在报表上面的需求就会层层堆叠上去，我们的负担会非常的大 ，OK。好，那第二个例子是说，当我们运算过的资料，它的维度就不一样。比如说，我们要去做一些平均，我们要做加总。好，那这些东西它其实都是一个动态的数值，我们通常不会有一个地方特别去储存它。我就想要看到当下的一个结果。好，那其实它没有固定的地方储存的时候，那如果我们要再把这个数值再拿出来运算，就会有一定的难度。好，所以在这里的话，当它不断的被运算或是不断的被取用的时候，就会对效能造成负担。好，那在这边的话，其实像比如说 Analytics， 我们就可以去做很大量的公式的撰写，我们可以让它一次到位，而不是说，今天我们先把一个加总的数值存在 Jira 的某一张 issue 上面，好，然后我们再来取用它，好，那这个时候它其实就慢了一拍，好，但是如果说我们可以直接把它算好，我们就不需要有一个固定的地方去存它，然后就不需要多造成额外系统的负担，这样子，好，那比如说像举例来讲，像我们最近有碰到一个客户，他就是会去计算，比如说，他的会员数量、他的分子分母，然后相除之后得到一个比率。好，那得到比率这部分没问题。好，那目前暂时的做法，我们也是把它存在 Jira 的某张 issue 上面。好，那得到比率之后，接下来他想要再去看到他每个月份的比率有没有上升。好，那就必须要再把每个月份的比率拿出来再相减，但是相减的结果，他又必须要再储存起来。好，那这个时候就变成说，这部分第一个，像我们刚刚讲，它没有固定的地方储存，然后造成我们的运算会更多的负担。然后第二个，就是像我们这边提到的，其实使用者是没有办法自己去做这样子的延伸跟设定的。好像我们刚刚讲，他要找一个地方储存是没有的。好，那像如果在座各位有使用 Jira 的话，就会知道，那 Jira 是一个比较中央集权的系统。那当我们比如说要找一个东西去找一个地方去储存我们的资料的时候，我就要开一个 issue type， 或者我要开一个 project 去储存它。好，那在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就必须要麻烦到管理者这边，那使用者是很难自己在一个画面上就完成的。好，但是今天如果透过是我们云端化的这个报表系统Analytics， 它就可以直接让我们自己去做操作，自己去做这个设计。OK。好，那第三个困难是我们常常会提到，除了提到说报表本身产生的效能问题，如果我自己在做资料的 export 出来的时候，我用 REST API， 我开始去捞，我去收听我想要的案件。好，那比如说也不用太多，可能2万笔、3万笔的 issue。好，那第一个就会开始发现 REST API 其实效能上面我们就会碰到第一个挑战。
有可能我们在捞资料的时候就需要一些时间，然后等我们的报表再画出来的时候，可能说不定它已经过时了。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这个我们在报表上面它的及时性跟时效，它的 sync 上面，通常会是我们在导入一个报表系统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好，那云端系统也会常常就是有客户去询问我们说，那除了 REST API 之外，我们有没有比如说像地端我们的 Java API， 或是我们可以直接下 SQL， 去捞我们想要的资料。但是其实这边很遗憾，就是因为大部分基本上100%所有的云端系统都不会让我们去 access 它的 DB。第一个部分当然是我们的安全性的问题，然后还有稳定性的问题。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的稳定性的问题。所以在这边的话，其实我们是没有办法去下 SQL 的。但是如果透过我们的 Analytics 就可以去做一个解套，就等于说我们在上面可以针对我们的资料去做 SQL， 那也就可以达成我们刚刚前面说的。当我要去做多维度的运算，我处理过的资料要再被我拿出来做更多的运算的时候，就可以直接一次到位。OK， 好，那第四个就会是我们导入 BI 系统很重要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 Jira 本身它的 gauge， 可能我们用到一个程度之后，比如说我需要做像刚刚讲比较大量的运算，除了加总平均之外，还需要套用公式，这样子的一个结构，我们就必须要再考虑到，比如说 plugin。好，那以往的话使用 plugin， 那到一个极限之后，我们可能2支、3支的 plugin， 开始我们的界面也会有一些混乱。好，那这个时候就会更需要像这样子的系统来做导入跟介入。OK， 好，那在这边的话，前面这是我们最常碰到的几个需求还有问题跟难点。OK， 好，那到目前为止各位都还 OK 吗？好，那没问题的话我们就继续吼。好，那这个就像我们刚刚提到的 ，Analytics 在这边它做了一个全面性的开放。好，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当我需要去绘制一张报表的时候，我会有一个基本的模式。好，然后再来我们可以往旁边看到，我只要在这边做一个切换的动作，我这边切换一下，我只要在这边做一个切换的动作，就可以马上切换到这个 SQL Mode。那针对我所有的资料，好，甚至包含Atlassian旗下的这个 Insight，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资产管理。我们也可以看到，它也是我们资料的一部分。好，所以除了说 JSM、Jira Software， 然后还有我们的 Work Management， 还有刚刚提到的各种产品，它通都可以在这边被我们做引用。OK。好，那另外我们在绘制报表的时候，当我们先把一个报表倒出来，在这边，它旁边就会有许多选项，我们可以在这边去做选用。从最基本的 Pie Chart、Line Chart， 好，那或是说我们也有多维度的报表，等一下我们会一并看到。只要在旁边选择，那它这边就会开始去做引导，好，开始告诉我们说，在这边它需要多少元素，它需要几个 column， 好，然后我们只要符合它的需求，我们就可以导出对应的报表，这边算是非常的简单。OK， 那另外就是我们说的，当我们需要一个公式的结构的时候，好，今天除了说把我们想要资料捞出来，那我想要去做一些加权的比例运算，好，那只要在这边去下我们的公式。就可以马上把我们想要的东西倒出来。比如说，我只要把某个数值乘2，它的一个比重，它的一个重要性，尤其像我们在 ITSM 很常碰到，就是我们的critical issue 或是我们的 instance， 我们要如何计算更重要的 instance， 那也是一个议题。好，所以在这边的话，当我们符合某些条件的时候，我们把它加成，做一个新的这个点数，或是它的风险系数提高，好，那我们就可以让它排到更前面，被我们的 IT 更优先去做处理。好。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使用这个 formula 的一个结构。好，那这边也可以看到，当它运算完之后，底下这边就会做一个即时的呈现。好，那所有的报表，它的底层通常就会有这样子的一张 table， 我们就可以先从这边找到我们的资料，然后就可以再回推，马上看到我们输出的结果，好，去知道说，那我的这一张 bar chart， 好，它这边目前会长怎么样子，好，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去看到它。好，那另外，当我们如果有需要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报表做绘出。好，那这里的话，它其实 PDF、CSV 都有去做支援。好，所以在这边的话，它其实是相当的轻松，只要说一键就可以马上把我们的整个页面导出来。OK。那另外的话，各位很关心的这个 performance 的问题，我们也可以在这边看到。好，那经过我们的实测，好，那其实像比如说这个。大概26000笔的 issue， 在这里它最短的时间只要1.71秒，它就可以跑出来。好，那最长的时间它其实还是会到10几秒。好，那这边其实是因为它有一些这个 catch 机制或是有时候毕竟我们有时候这个网络速度的问题，它可能会需要久一点点。好，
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平均大概在4秒、5秒内就可以跑完一个2、3万笔的 query。好，那这部分我认为它是相当的优异的。哦，好 ，OK， 那这边的话是我们整个关于 Analytics 的介绍。好，那接下来就要进入到我们的 Use Case 的部分。好，那首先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只要画出一张 table， 好，比如说我们的 ITSM 最关心的就会是我们比如说进件的这个管道。好，那像这个我们会有客服平台，我们会有电话进件，好，那我们会有这个 email， 我们的同事同仁会直接写信进来。好，那作为 IT， 他们就必须要去抢先的去服务到他们，就是说，那今天我的时效性，我有没有满足我的 SLA？ 好，甚至像我们碰过这个竹科的一个产业龙头，他们的整个 IT 的中心是做外包的。好，那他们就会透过这些报表去看说，你处理的问题速度有没有加快，有没有符合 SLA 的标准。好，那当今天他如果开始发现说，其实问题都有回答到，或是开始有人是闲置状态的时候，甚至他们会去缩编这边的预算，所以在这边的话，报表就会是辅助这个决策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就是他发现，比如说客服平台使用量其实没有那么多，大家都还是寄信，那他就可以从这边去判断说，我是不是要去提升客服平台的开单量，多多去宣导这个区块。好，那像这样子的一个这个 table， 我们马上可以把它变成是我们的 pie chart。好，那这边我们实际来看一下我们的环境。当今天我们要去上手这个 Analytics， 它非常的简单。好，那像这边的话，我只要把它切换过来，好，它因为刚刚满足了这个刷新的时间，好，我们就可以马上的来做查找。好，那像这边的话，我们刚刚的这张图表就可以直接去做 edit。好，那当我需要去找到像这样子的资料的时候，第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去把这个 SQL 列出来，然后去找到我们的特定的 project， 我们的这个 ITSM 服务的 project， 然后找到我们的栏位、进阶类型。那我们只要这样子做2个动作处理，然后把它做好这个 group by 的动作，好，就可以马上去找出我们想要的这些图表。OK， 那像这边的话 ，pie chart 就可以直接被我们满足。那我们在这里就可以看到50%，抱歉，这个58.3%是来自我们的客服平台，那33.3%是 email，8.33% 是电话好的一个部分。好，那在这边我们只要直接的跟界面互动，就可以完成我们这样子的一张图表。OK。好，那另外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我们更在意的会是以往我们在系统上面比较不好捞取的一些资讯，比如说我们处理的时间，我们每一张单经过多久，像刚刚说的，我们的整个 ITSM 的服务已经外包到外面了，那我们肯定要在上面有所要求。好，那在这边的话，我们就看到，那我在某些时段，它的这个明态会直接飙高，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这里面，它具体有多少单，是哪些类型的。好，比如说我们就会发现，instance 或是比如说 L4，就是像这个比较低排序的，它结案时间就会把整个都就会变成我们的啦啦队，我就会把这个时间结案时间拉长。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透过一些进阶数据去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好，我们就可以去看说，在3到4月、5月这边发生了什么事情。好，那另外的话也可以看到我们的回复时间。好，那在以往的话 ，Jira 在这边捞取时间上面的话，就会比较吃力一些。有可能像我们刚刚讲的，我们甚至要去写一支 script 帮我们去算，它在每一段时间经过多久这样。然后最麻烦的部分来了，我们还要去算假日跟这个非假日。好，那台湾又很特别，像大家前几个礼拜应该都有放到台风假。好，我有放到台风假的，帮我举个手好吗？我们现场小小的调查一下。好，太棒了，太棒了！但是好像没有大家都有放到好，那这边的话就是我们说在这里的话，尤其像碰到这个情况的时候，那台风假它的 mean time 要怎么计算？好，这些东西就会相当的复杂。那尤其在我们写 script 的时候就会比较麻烦。好，但透过这边统一的标准的话，那其实我们就可以直接看到，那这边它可以帮我们统计出来，在这边它有一个持续攀升的趋势。好，那当我的回复时间越来越多的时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我 ITSM 的 source 越来越不足了，我需要去增加人手，这样以加快我们回复的时间。OK， 那另外甚至我们可以看到，当月的申请，除了 ITSM 除了说去处理 alert 跟 instance 之外，我们会有日常的一些事务处理。好，那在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每个月份，它开始增加，然后并且我们可以看到结案的比例一直都有维持在1半以上。好，那这边就会看到它是一个比较健康的结构，基本上该做的事情我们都把它结掉。
而且这边比较值得注意的是，我们是当月申请跟当月结案。好，那当然它这个是我们在那个时间点做结算的部分。那另外还有一种逻辑是我们会做 cumulative， 就它会不断的去累积，我们多久这样子一路算下来，那这个是最常见的。但是当月来讲，这个逻辑就会比较特别。好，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虽然我们当月申请、当月结案都做了一半，但我们累计未结案，这第3个维度出现了。好，那这个也就是我们以往在比如说 Jira 的 Gauge 上面，比较难达成的一个这个需求，就是我们需要多维度的一个元素在里面。好，那这边的话，除了说当月申请、当月结案，累计未结案，也可以看到它是一路的在往上爬，越来越多，因为它是累计哦，所以其实就是说，如果我们一直有维持在一定量的话，比如说如果都在200，那这样它就是比较健康的。但我们可以发现它已经提升到可能1800、1400这边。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就会发现说，一样，就是我们刚回到这个资源的议题，我们就必须要去增加我们 ITSM 这边服务的人手。好，那或者说像我们今天如果把整个公司放到比如说全球的规模，好，那今天每个地方的系统都不太一样，那每个地方报单的数量，那总是有一些我们会是全球做应用的系统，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这边他们进件的数量来自哪里？好，每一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看到，它会有这个浅色跟深色部分帮我们区隔开来。好，在这边可以看到北美这边稍微多一点点，这边的话大宗它是出现在这个澳洲的部分。好，那甚至我们可以看到回到系统这边，这边我们可以看到，除了说我们直接看到整个世界地图之外，我们也可以直接去把它 focus 在我们想要的地方。好，比如说我想要看到 APEC， 好，那或者我想要看到哪里好的一个区块这样子，那我们就是比如说把这个逻辑写进去，我们的比如说中东，或是我们的欧洲，或是我们的哪里，就直接把它写在我们的 formula 里面 ，OK。好，那另外也可以看到，我们其实除了像刚刚提到的这些图表之外，我们也可以多去下一些这个条件，像这个延迟的天数计算，我 delay 了多少天，我 delay 多久，然后我们都可以把它捞出来，好，在这边全部忠实的去呈现。好，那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只要在一个界面上就可以完成这边所有的操作。OK， 就是只要在这边，我们都可以直接去做拖拉，直接去定义我们的这个报表首页。那除了说它是一个我们的报表之外，我们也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 landing page， 我们可以快速的从这边去找到我想要找的任何案件、任何资料。OK， 好，那这边的话，我们的Atlassian Access 介绍大致上到这边。好，那现在是我们的 Q&A 时间，各位有没有想要提问的部分？因为这东西目前当然它是比较新的。就是目前各位应该还用不到这样子的这么好的一个系统。那这边的话，我们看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一些想要提问的部分？那这部分当然我们就会持续的帮各位去做跟进。好，那也帮各位争取确保说未来这个系统出现的时候，可以直接的满足各位的期待跟需求。请说。那个麦克风。Hello，请问一下，就是想先确定这个功能目前预计是在云端的版本上推出，那之后有没有计划会在Data Center 的版本上面实现 ？Data Center 目前还没有，对，但是我们可以期待的是说，今天就算是 Data Center 的资料，也有机会可以上到上面去，好，大家只要去做一个串接就可以了。好，就是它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前面我们有提到它是 external data 也可以进来。